下面我们有请来自上海音乐学院的霍永刚老师，带领他的学生林镐一起为我们演奏一首具有异域风情的作品《拉丁风情》。这首作品呢，是大概有十年前的时候霍老师创作而成的。他首先创作了一会儿我们将要听到的电子音乐，然后他又为二胡写出了两个声部配在一起，那么用异国的这样的一种音乐语言表达着一段美好的爱情故事。那么我们现在掌声有请霍永刚老师和他的学生林镐。